不得了。就算有人这手继续猫在家浩渺，不管任何地方，有你就会明了。有你世界不单调，就算有人这手继续猫在家。那机内注射的安全剂量是多少？0.2到0.5毫升每次。那你的 M 呢？对不起，我下次一定注意。宁教授，你要不要回去先休息一下？王敏英的事情我们都赖你，当初是患者自己想要宝宝的，您没错。好了，我知道了，谢谢。别客气，突然这样我还有点不适应呢。哎，对了，刚才脑外科的卢医生找您。好。喂。哎，卢医生，卢医生，谢谢你啊，帮我联系转院的事。跟我就别这么客气了。陈寻那个情况确实需要转院后续治疗，那家医院呢也有权威的专家。只是你和陈寻到底什么关系啊？让你这么高冷的人费心。我女朋友的前男友。啊？就是那个一直陪着的，是你女朋友？哎，宁老师，您的心可真宽啊。特殊原因特殊对待嘛。我既是她男朋友，但也是名医生，应该更能理解的。的确是的，作为我们医护人员啊，确实要比普通人呢承受的多一点。也没办法。好，你想得开就行。那我有事先走了，谢谢啊。喂，丁丁，你在哪儿？好，我现在就去病房找你。好，好，咱们先把这顿吃完，下次再换啊。我想吃咱们学校食堂的饭。你想起来了？那子欣学姐呢？子欣？丁丁。因为姐。子欣是谁？好啦，怎么跟个孩子似的？我不是孩子，他才是孩子呢。她是谁啊？你干嘛抱着她？她是我女朋友。再跟你说一下，她是顺便帮你找回记忆。宁薇姐，你也变成孩子了？她不是生病了吗？出来，有事跟你说。什么事儿？什么事儿？卢医生跟你说了需要转院的事情了吧？是啊，我正愁怎么办呢。所以我特别不高兴。你是不是也失忆了？你忘了你有一个男朋友，而且还是个医生。我已经安排好转院的事情了，赶紧帮他转院吧。真的？你呀，别高兴得太早。我是为了让我的女朋友早点脱身才这么好心的，所以帮她转完院安排妥当，咱们俩也可以步入正轨了吧？没问题。对了，我听说有病人家属找你麻烦，是真的吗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病人家属不是在这儿吗？怎么还按服务铃？病人家属，不是我说你，你照顾病人也应该细致一些，别光顾着聊天啊。饿。吃饭。你怎么样？有没有好点？子欣。哎，你回来了？正好，你快帮我看看，
小璇，这不是马上要动手术了吗？我做了一份这个物品清单，你帮我看看还有什么落下的没？牙膏、洗发水、沐浴露、充电器、iPad。你怎么了？感觉有点低气压呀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和舒依然之前一起治疗的那个病人王敏英，你知道吧？知道啊，就是那个怀孕之后才发现自己得了乳腺癌的王敏英。哎，你们当时保住了她孩子呀，好事啊，这是。可是人家家属不同意了，说什么我们为了保住孩子，导致了大人病情的恶化。现在人家老公找到我被放假了。不是，那这种事儿也不能全怪你吧？我到现在还记得王敏英当时看我的眼神，那种期待的掺杂着幸福，也有悲伤，但更多的是快乐的眼神。我从她的眼神里可以看得出来，她非常想要这个孩子，而且会不惜任何代价。是，母爱确实是伟大的。当时你做出这个决定，我觉得不管结果如何，王敏英都不会有遗憾。我也想到了我妈。我还记得，在她生病的时候，被病痛折磨得不成人样。但只要看到了我们俩，目光总还是那么温柔。那时候我还太小，没有能力救她，所以我才发誓，一定要做一名乳腺科医生。但你已经实现你的理想了，而且做得非常优秀，不是吗？你还有什么遗憾呢？是啊，但后来我发现，现实是真的很残酷。无论是小璇，还是王敏英，很多时候，我真的是有一种无力感。哎呦，兄弟，你怎么现在也这么颓废啊？这还是你吗？你现在就应该打起精神来，不要想那么多。你想那么多有什么用？坚持你觉得是对的就行了。也对，该面对的总要面对。陈璇，你先好好躺着，我先去办手续啊。丁丁姐，这几天真是辛苦你了。啊，我已经跟老大的妈妈打过电话了，她这2天就能到，到时候啊，你就不用管这儿了。是吗？太好了，有家人的照顾，相信他能好得更快。那你先收拾一下，我先去办手续。哎，怎么样？一切顺利吗？陈璇的妈妈这2天就要来了，马上我就可以去陪你了。亲亲抱抱举高高。洗漱用品带啦，充电器、充电宝、带啦。拖鞋。哎呀，都带了。刚才收拾的时候，你不也都检查了吗？没问题。哎，我这不是怕咱们去了之后还有什么遗漏吗？对吧？过来。怎么出这么多汗啊？你紧张啊？没，我没紧张。放心吧，明天主任亲自帮我做手术，我哥也会在场，没事的。我知道。
其实我不是很紧张，就有一点点紧张。知道了，我们家客人最坚强啦。行，那你早点睡吧。这才几点啊，就让我睡觉？不行，做手术之前一定要保证充足的睡眠。听话，来。好，好，好，我睡。你也早点休息啊。我给你关灯。晚安。晚安。妈，做手术真的有那么疼吗？小璇，起床了。小璇，你去哪儿了？哎，有没有见过这个女孩？没有。哎，有。没有。没有。哎，哥哥。哎，有没有见过这个人？没有。看到过这个女孩没有？没见过。有没有见过这个女孩？差不多到我这儿，没看见过。然后长头发。没有。怎么样？哎，你看看，没有。找不到。小璇，不好意思，没见到。谢谢。差不多到我这儿。没有。哎，有没有见过这个女孩啊？小璇。哎，老大，你还记得吗？咱们刚工作那会儿啊，每天都睡在办公室，连空调都舍不得开，经常加班到天亮，经常泡面矿泉水。那公司现在怎么样了？来，好着呢，放心吧。老大，你又想起来了？这个我一直替你保管着。你说子欣姐回来之后，你就跟她求婚，我觉得你用得上她。求婚戒指啊，你都忘了？这是我和你一起挑的，你还让我跟子欣姐保密。子欣姐啊，不是丁丁。小璇，你怎么一声不吭就跑出来了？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？我就是想做手术之前来这转转嘛。那你为什么不接电话呢？我手机忘带了。怎么了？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这就准备回去了。小璇，我刚才以为又要失去你了，我真的好害怕，我怕我再也找不到你。我好后悔我之前一直没有正视对你的感情，明明你已经在我心里埋下了种子，为什么这个种子发芽的这么晚？我真的挺后悔，我后悔我一直没有好好的对你，反而我还一而再再而三的伤害你。小璇，谢谢，你给了我一次重新来的机会，但是我现在好怕，不管谁给你做手术我都怕，我害怕我又失去你。好啦，现在不是找到我了吗？你别怕。
有你在，我也不怕。不怕，不怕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啊？我猜的。这里不是你第一次跟我告白的地方吗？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？你没发现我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啊，袖子脏了。大哥，我是高中生，天天做题，那袖子脏了不是家常便饭吗？那所以呢？你没发现我瘦了吗？瘦了吗？瘦了。所以呢？都是因为你嫌我胖我才减肥的，你知道我少吃多少吗？然后呢？你到底要说什么呀？高然，我喜欢你，你可不可以和我交往？小贤妹妹，你年纪还小啊，早恋是不对的。你现在重心就应该放在学业上，你不要想这些有的没的。那我长大以后可以和你在一起吗？长大再说呗。不行，你现在就得给我答复。哎呀，用为简。小贤妹妹，好好学习啊！高人你，我讨厌你！从那天起，我就盼着自己长大，总觉得长大以后就可以和你在一起了。可是谁知道长大以后还要追你那么久啊！对不起啊。这有什么对不起的？太容易得到反而不会珍惜，我以前确实不太懂事儿，也难怪你躲着我。不过经历这么多事儿，我才知道自己对你的感情不是小孩子一时兴起的爱情，而是想要相守一生的承诺。或许这才是长大吧。所以我才想做手术之前再来这转一转，告诉那个小宁维璇，我已经和高人在一起了。这样就算我下午做手术出了什么事儿，我也……出什么事儿？你绝对不会出事儿的。对，我不会出事儿的，因为我有了你，有了你们，我不会让自己出事儿的。走吧，你哥该等着急了。走。你们怎么都来了？兴师动众的。听说你一大早上玩什么失踪，所以我们大家都来盯着你。不好意思让你们担心了。余生小磊，店就交给你们了，回去给你们涨工资。哎，老板，都什么时候了，涨不涨工资不重要，你能回来就行。对啊，你不在，我们干活都没劲儿了。真乖。放心吧，我会尽快回归队伍的。我会在这儿等着你的。维姐，主任已经准备好了，可以开始手术了。维姐，放心吧。
小璇，小璇，手术怎么样？手术很成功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看着小璇手术，压力很大吧？还好，毕竟主任亲自操刀。你也别太担心了，不是还有高人在吗？不会有什么闪失的。我现在就是想担心，也没有力气了。怎么了？有事吗？嗯？其实，我也有些话想要跟你讲。我可能得出去一趟。这么晚了，你要去哪儿？大贸公司临时有事走了，让我去盯1个小时。医生说现在是最佳恢复期，身边不能没有人。不是还有护工吗？那个护工陈阿姨家里也出了事，来不了了。我可能还得再陪护几天。你到底要为她再付出多少？你是上辈子欠了她的吗？是我上辈子欠了你的。去吧。小璇，你手术和检查结果都很好，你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到时候，我再带你去任何你想去的地方，啊。宁医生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还有脸追过来啊？我只是想来问问王明英的情况。你给我滚出去！你怎么这么对宁医生说话？你给我滚出去！不要出现在我的视线里！滚！您好，您拨打的号码暂时无人接听，请稍后再拨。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is no. 怎么开始这一句简
单的问候，怎么成为你心里唯一的温柔？我知道所有的情话，没谁能一辈子说到老。时间不会等，谁也不管着谁，爱情从不照顾知道的后悔。我只想用尽一生繁华，装点你那荒芜而寂寥的孤塔。已经好久没有好好聊一聊。你说我不讲道理，可能我真的是小气吧。确实，我作为医生，应该可以理解的。可我作为男人，我真的没办法那么大度。你能理解我吗？还有，别这么累了好不好？多关心一下你自己。为欠情人不知，愿受最深的伤，你全都不懂，还笑我的痴。所以欠情人不知。宁医生，有件事我想跟你聊聊。但是我如何解释？为欠情人不知，愿受最深的伤，你全都不懂，还笑我的痴。所以欠情人不知，你理所当然，但是我如何解释？爱的太奢侈。主任，宁医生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么晚还让你们过来。其实我不想让他来的，他性子不好，我也管不住他。自从我出事以后，他就总说，当初就不应该选择抱孩子。可是我不这么想，每当我抱着他，听着他在我怀里哭，看着他对我笑，我就知道我当初的选择没有错，是正确的。我很庆幸自己选择留下了他，也很庆幸自己遇见了您和舒医生。谢谢你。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要不是你们，我可能永远也体会不到作为母亲的幸福感。就算我活了下来，我也不一定会有孩子。治病救人对你们来说，也许只是一种天职，意味着多救活了一个病人。可是对我来说，就是生命的全部意义。谢谢。谢谢你对我们的信任。不过为了更好地进行下一步治疗，我还是有些问题一定要问清楚。今天报告上检测出，你的身体里除了药物成分和身体的微量元素以外，还有一些其他的不明成分。我想再问你们一次，你到底有没有吃过一些其他的药物？是不是你之前给我买的保健品啊？怎么可能？那些保健品都是正规的，我朋友也在吃，控制得很好啊。就算那些保健品会对某些人有用，但它也未必适用于所有人。你不知道里面的成分和他现在吃的药会不会有冲突，
这，难不成真的是保健品的事儿？那不成我害了你吗？这，大夫，你一定要救救我老婆呀！拜托了。既然这样，那就好办了。第一，立刻停止服用保健品；第二，我们尽快出治疗方案。天不早了，那你们好好休息吧。他的癌细胞虽然已经扩散，可是还在可控范围之内。对了，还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你的课题报告通过了，美国方面对你的评价很高，希望你尽快过去。你呢，就先做好去1年的准备哦，还可以带1名陪同家属。那王敏英怎么办？啊，这个你就不用担心了，我会及时跟进的。我知道，王敏英出事，你心里面不好受。可是这次被选中的，都是各国乳腺病领域的精英。等你从美国进修回来了，才能够帮助更多像王敏英这样的病人。喂，上次你设计的周边销量特别好，所以想再次邀请你帮我设计。真的？好，我知道了。我怎么在床上？别饿坏了，好好照顾自己。你到底要为他再付出多少？你是上辈子欠了他的吗？是我上辈子欠了你的。谢谢你，小伟姐。哥，你这也太厉害了！那这次去美国进修真不容易。还有1个名额可以让家属陪同。家属陪同？我吗？好啦，这倒不是我了，是丁丁姐吧？真是有了媳妇儿就忘了妹妹。那她知道吗？还没来得及告诉她。那你确定她会跟你一起去吗？你想多了，她怎么会不答应呢？一会儿我就去找她。你呀，赶紧把水果吃完。你来啦！这么忙啊？我最近一直在帮陈寻做康复，工作也不能落下，只能抽时间快点走。你知道吗？白傻老师马上要跟我签下一单合同了，我觉得我离我的梦想又近了一步。那恭喜你了。哦，对了，丁丁，我也有一件事情想要跟你商量。我要去美国进修，要走1年。什么？你要去美国？但是可以带1名家属陪同。我想让你陪我一起去。我不能去。为什么？陈寻那儿现在离不开人，而且我刚才也说了，白傻老师马上要跟我签下一单合同了，我不能失信于人啊。所以我就可以随意抛下吗？你不许这么说，这是一码归一码的事情。我就想知道我在你心里到底排第几号。你有朋友需要照顾，
有事业需要进行，但其实这些有很多方法可以解决的。你完全可以跟我商量一下，而不是就这样直接的回绝掉。太突然了，你让我想想。你还要再想什么？想我们之间吗？够了，宁伟姐。你现在渴吗？我去给你倒杯水。我走的时候送我好吗？医生，他恢复的怎么样？外伤基本已经恢复，记忆也在逐步恢复的状态，这个阶段很重要。希望你以后多陪陪他。另外，你也可以带他去他以前生活的地方走一走，好吧？明白了，谢谢医生。丁丁，我想去你们之前说的公司，还有你说过的很多地方，还有我特别想见文子欣。大家都停一停，看看谁回来了。老板回来了，老板回来了，老板，你终于回来了。老板，老大，你看这边。我准备出门了，在机场等我啊。喂，你好，哪位啊？什么？陈勋不见了？到底怎么回事？好好的人怎么突然就不见了？他现在记忆还没恢复，大脑还很混乱，他身上又没带钱，怎么办啊？你还是快去找找吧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我就出去拿了个东西，再回来人就没了，洗手间也没有。丁丁姐，老大没回公司啊？你看，要不然这样，我发动大家找一下。好，那我再去别的地方找找。哎，大家把手头的工作放一下，老大不见了，跟我去找一下。他不见了，快！喂，高人。哎，丁丁，你怎么还没来？他都快进关了。陈勋不见了，等找到他，我马上过去。回来再跟他解释吧。丁，挂了，说是什么陈勋不见了，暂时来不了。你别着急，说不定等会儿他就来了，对吧？那我们再等等他。行。子欣，陈勋，子欣，陈勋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会离开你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子欣学姐，你终于回来了。这次真的谢谢你，要不是你的话，陈勋他也不可能恢复得这么快。谢谢。陈勋，你都想起来了？想起一大半了吧？谢谢你，丁丁。这次给你添了很多麻烦。谢谢。子勋学姐，陈勋交给你了，我有事先走了啊。哎，